朋友们，我从华山回来了，今天又要离开华山镇了，要前往下一站。这集影片我将前往的这座城，在中国历史上被一次又一次选中，3000年未改其名，13个王朝在这里建都，它位于黄河以北，洛水在城中缓缓流过，因而得名洛阳。唐朝以四面环山、易守难攻的陕西西安作为正式都城，又以河网纵横、交通便利、粮食富庶的河南洛阳作为陪都。今天我们一起走进洛阳，聆听千年古都在这座城市留下的回声。从陕西的华山北站经过约1个小时的车程，我来到了河南洛阳市。来这里吃个羊肉烩面，这我点的这个店必点的招牌叫火烧馍啊，当地特色的。按照祖传技艺熬制10小时以上，并以色白是奶、鲜而不膻、汤汁浓厚等风味著称。特别是顾客吃面喝汤后胃非常舒服。哇，羊肉烩面，这个汤汁是奶，看着很好吃，很浓郁的味道。这28元的羊肉，精选本地老山羊，这边有香菜，还有这个蒜头，腌的蒜头，来点油辣椒。这一顿还挺有纪念意义的，是我第一次来河南拍视频吃的第一顿。刚从华山来的，我记忆中我以前在深圳吃过一个羊肉烩面，非常好吃，所以我就对河南的羊肉烩面留下了挺深的印象。先喝一口汤，哇，浓郁鲜美，放枸杞熬的，我特别爱喝这个汤。这个蒜头好吃啊，就是清甜的味道，特别解腻开胃。我在想，我住这附近的话，我一周能来4、5次，就冲着它这个鲜美的汤，很鲜嫩的。是的，你看这有这么大，酥的，才1.5块一个，好吃。外面那个很酥脆。谢谢。我觉得它加羊肉还不错的，又加了一个凉拌羊肉，118元500克，这里是24元。还不错。这个馍是洛阳市白沙镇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很特别。它是这么，外面这个是很脆的，这个馍脆的一层，轻轻一掰就断下来，你看很薄的，特别香脆。干湿分离，好香啊这里。今天特别大。洛阳的第一个夜晚，75块钱，还挺不错的。这有个办公台。在洛阳的第2天早上，今天真的玩不动了。昨天从爬泰山真的太累了，今天一觉睡到11点啊。今天剪视频在酒店剪视频，没下去吃饭，点了个外卖。这个我去年在东北旅行常吃的米村拌饭，这个烤牛肉拌饭。配的这个韩式辣酱，我去年在东北特
特别是延吉在旅行的时候经常吃，还挺好吃的。这个烤牛肉拌饭，加了配送费的话就30块钱，如果到店里消费好像是25块钱。我呢也即将开始今年的东北旅行了，我觉得东北的旅行让我觉得意犹未尽，特别是寒冬时节的冰天雪地的东北，让我觉得很想再去一次。去年东北旅行拍了46集影片嘛，但其实还有一些地方我想去但没去成的。啊，这个很好吃。你过喜欢我的第4秒啊！我说真的。哎，我这个为什么掉了？掉地上了。进来洛阳博物馆，这是洛阳旅游可以说排在最前面的一个值得游览的地方。洛阳跟西安一样，都是千年古都。先到2楼看一下镇宝之馆，这是最有历史价值的一个展馆。珍宝馆是最值得看的一个展馆，洛阳文物珍宝。于是呢，安金藏就进入到了皇宫。那么这个武则天很用心啊，就全力的来整治这个安金藏。那么安金藏醒来以后呢，武则天是这样告诉三彩骆驼，1981年龙门安仆夫妇墓出土的。但是当上了第1次当上了皇帝。他当上皇帝的时候，这个上书上报这个皇帝看墓上那个骆驼背负托囊诗卷，漫步向前进，形象再现了中国丝绸之路对外贸易的情形。生活中好像没见过仰天长啸的骆驼。我们看一下这雕刻的技艺啊，它的骆驼的肌肉的话很生动很形象啊，就是凹凸有致的。这是三彩黑釉马，同样是1981年洛阳市龙门安仆墓出土的。在他的墓里边出土，有明确文字记载的黑釉马，全国只有2匹，这是其中之一。出土之后，它这个马是黑色上釉的，还有青色、橘色，特别精美，镇馆之宝。黑釉马极为少见，是难得的珍品，不愧是镇馆之宝。对，但是你看，1988年洛阳唐墓出土。陶绘陶马和驯马俑，非常的有这个动感。洛阳古称天下之中，是世界闻名的古都之一。作为丝绸之路的东方起点和连接海陆丝绸之路、草原丝绸之路与万里茶道的中心枢纽，具有十分特殊的地位。尤其在隋唐时期，丝绸之路臻于鼎盛。中国第1龙，被称为龙的国度。1963年洛阳市北窑西周墓出土的。出土的。其实不知道要拍到最后。
的。左边的这一件，这一件的话呢，它的名字叫做60分长的造线，它入座的点是什么？我们看到也是很细空心的，而且我们看到这个黑色。永宁寺是北魏洛阳城内最大的一家皇家寺院。等一下，等他们拍完不着急，你就先站到那里。错金银铜鼎，1979年洛阳七郊小屯村出土。战国公元前475年到公元前221年。唐代的三彩灯，洛阳。这里最让我印象深刻的就是身后的三彩骆驼，还有这个三彩黑釉马，这两个应该属于是珍宝馆里面的镇馆之宝啊，就是可以说是宝中之宝。还有一种就是红棕色了，那蓝色为啥罕见呢？我们有一句话叫三彩后蓝，价格不凡。因为你想要烧制出来蓝色，需要用到一种颜料叫氧化钴。氧化钴中国是不产的，得从西亚进口的，所以它的产量少之又少。洛阳富山抱河，历史上先后有13个朝代在此建都。看一下曾在洛阳建都的朝代：夏、商、西周、东周、东汉、曹魏、西晋、北魏、隋、唐、后梁、后唐、后晋。所以唐代它的都城不仅在西安，也在洛阳，可以说是一朝两都，或者说洛阳作为陪都啊，特别是在武则天期间呢，达到了鼎盛啊，它的洛阳的一个都城的地位跟功能。我们来看唐三彩馆。唐三彩是一种流行于唐代两京地区的多彩低温釉陶器。20世纪初，最早在洛阳邙山的唐墓中发现，因其釉色以黄、绿、白3种颜色为主而得名。唐三彩是唐代陶工在汉魏单彩低温釉陶的基础上创烧的多彩釉陶新品质。这是文官，跟武官感觉差不多。这是洛阳龙门唐墓出土的1000多年的历史了，还保存那么好。1970年洛阳市光陵地质队出土的唐代的三彩文官雍。看一下这个绿色、白色和黄色，那个是红色吧？有女文官，有男文官，也是文官雍。咱们能看到每个这个陶雍呢，它的表情很生动，但是呢又不一样细节很不一样。这个是武士雍，它的这个拳头是有个孔的。这里好多的唐三彩呀，可以慢慢看。这里展现了唐代的一个风土人情世间百态不仅是它的雕塑技艺，更是这个人文的一个再现。唐代的簪花仕女图，所以今天很多女孩来到洛阳呢，也穿着这个华服。
骑马俑。丝绸之路的起点东起洛阳，经过长安、武威、张掖、酒泉、哈密、乌鲁木齐、敦煌往西喀什，地中海的亚历山大、大马士革这里。三彩女坐拥，这个是骑马的女佣啊，这个是胡庸啊，她是留着长长的胡子的。所谓胡庸，指的是胡人。胡人是汉唐以来对新疆以西广袤地区人种的泛称，主要指今天的中亚、西亚一带的少数民族。这些胡人一般深目高眉，连鬓胡须，具有明显的印欧人特征。他们千里迢迢来到洛阳，或定居或经商，成为名副其实的文化使者。洛阳发现的三彩胡庸一般伴随着三彩骆驼或三彩马出土，传递出盛唐时期商旅驼群纷至沓来、长途跋涉、穿越荒漠、沟通中西的形象。咱们知道唐代呢是我国历史上可以说是最开放最包容的一个朝代，那么闻名于世的丝绸之路在这一时期达到鼎盛。洛阳作为唐代的东都和女王武则天武周政权的神都，那么除了前面说到的胡人，还有许多外国使节、留学生、僧侣呢及客商都纷纷云集于此。洛阳地区出土的大量三彩胡人俑、三彩骆驼、三彩马以及异域风格的三彩器皿等，真实生动地再现了盛唐时期洛阳作为丝绸之路东方起点的商贸繁荣、胡汉交融的盛景。这些叫三彩牵引胡俑，应该是牵马的，都是在洛阳周边出土的。它有一些注明了在洛阳哪个位置出土，有一些只写了洛阳博物馆收藏。这些唐三彩的雕塑主要以胡人、骏马、骆驼这些丝绸之路上的主角为主的。白马这是不多见的白色为主的。三彩马是唐代雕塑艺术的典范，汉唐以来历代中原王朝以追求西域良马为中西交流的重要事物。三彩兽面正目兽，驱邪镇守，镇守俑是中国古代雕塑的一种独特品类。
这一尊三彩天王俑啊，它脚踩是骆驼还是牛？非常的矫健威武。这里主要是展示了镇寿俑跟天王俑啊，这一排都是三彩天王俑的一个雕塑，他们的姿势表情都不太一样，但是有一个共同特点，都是这个秀肌肉啊，感觉都是除了镇寿俑跟天王俑，还有一些这些器皿啊，随葬的。唐人视死如视生的传统丧葬信仰，使得洛阳地区唐墓中出土丰富的与日常生活密切相关的壶、樽、瓶、盘、碗、杯、罐等三彩器皿，其中多数为专用陪葬的冥器。三彩双龙尊来自波斯文化，吸收了西亚波斯。洛阳市公安局移交的，是不是一些盗墓者？三彩双龙尊，印度佛教文化。有一些文物呢，就流落到了海外收藏在世界各国最知名的博物馆里面，日本东京国立博物馆三彩牡丹纹枕，北宋的。这一幅是武则天登基图啊。洛阳地脉花醉以牡丹尤为天下奇，牡丹自古有国色天香之誉，洛阳有不解之缘。自唐宋至今，牡丹文化渐成大观，成为中国人精神气质中的重要组成部分。北魏孝文帝迁都北魏是由鲜卑族部落建立的王朝。公元493年，孝文帝下令自金陵平城及山西大同迁都洛阳，这是北方少数民族中原建立的汉化政权。迁都洛阳后，孝文帝大力推行一系列汉化政策，如改胡姓为汉姓、断北语、讲汉语、禁胡服、改礼俗、行联姻等。和西安一样，唐朝呢也是洛阳的一个超级 IP。这边文创呢以唐代风华，开发了很多的纪念品、手办。洛阳有礼，龙门石窟。看完洛阳博物馆，感觉真的很有收获。你能想象吗？就是现代人啊，就是可能打车5分钟、10分钟就能来到一个几千年前、1000多年前的世界，看那个世界里面最精彩的一些艺术文化，太有收获了。卖108。哎，对，我就在里面看到卖108。对，这张不便宜，一模一样的。我天。这个绝对比他那好看，在博物馆里面。
眼前贯穿洛阳市的河流叫洛河。那么洛阳因洛河得名，洛阳呢是位于洛河的北岸，因此呢被称为洛阳，意为洛河之北或者洛水之阳。洛河贯穿洛阳市区，自东向西穿过整座城市，为洛阳城市发展、农业灌溉和早期的都城建设都提供了水源支撑。神都小巴串联起洛阳市的最主要的景点，从洛阳博物馆出发，选择下车点。到九州池、应天门、天堂、明堂、丽景门、十字街、洛邑古城，都是为了方便游客的在博物馆开通了这种神都小巴。窗外就是刚才航拍的洛河。洛阳呢因洛河得名的。九州之畔子威，凤舞山中瑞气生。奉吾皇之命，在此恭迎诸位，请。见证一代女王武则天的人生辉煌。九州池说是2019年开放的，据说是唐朝时候皇子贵妃们休憩享受天伦之乐的地方。那两抹红色、白色，让文明您的每一份配合，中国唯一的女皇帝武则天。消防安全的责任担当。感谢雕龙您画凤行动守护历史，让文明与古运同行。九州池景区全体工作人员。隋唐洛阳城官方文创店，瑶光殿是九州池最大的建筑之一。现在都不让往上拿下。一腿的。里面金光闪闪的。上机杆往下压你，高对再低好停，抬一下吧，歪头，好眼睛起，好可以。我现在历史书上看过这幅画。
哦，刚才表演天女散花的就是在这个地方。我天！这里不同的时间点都有每天的例行演出哈。这里演出的叫刁蛮的太平公主。朋友们，你们看过这幅图画吗？可能你们在博物馆里也看过。从瑶光殿往外看，这武则天登基走的。看，亮灯了哈，5点半亮灯了。这个修的是如此的辉煌。放到右边，对，好，就这样拿下来，连往外转，为往外转。有个小湖泊，那里应该是演绎啊，一些节日的时候，大型的实景演出舞台。演出的叫明镜堂吧，也是。自从开放进来了，复刻岁月痕迹，即拍即取。一点点，哎，对，看我，好，你鞋可以露出来一点，宝儿。好。对。好，可以啊，看我这里了。来，宝儿，来，妹妹把手露出来一点点。我这里。对，妹妹低点头啊，好，坚持看我镜头。不动2、3。塔吊和中国唐朝名画。哦，好饿了，在应天门附近看到这家店叫40年老店洛阳小吃，看看有哪些洛阳小吃。地锅鸡、黄河大鲤鱼都是我们店里面的特色菜，然后牡丹盐菜的话是水系里边的招牌菜。还给个脸盆啊，对，可以。杠子馍地锅鸡啊，这个应该挺下饭的，70元和茶，下面那个。还送了一点这个，哦，好大，好，可以，谢谢。哇，这么大一盘，杠子馍地锅鸡，特色菜，哪里吃得完？能吃一半就不错了。你看，这是我的手。天啊，这个看着太下饭了吧！这个叫杠子馍哈，北方人馍配菜。看这个地锅鸡，多香啊！真不错，好大一块，还有小米辣，还有玉米啊。我有一阵没吃饭了，好像是特别想吃饭。哦，好香啊！我又点了一瓶啤酒啊，感觉这个也可以来点酒。
还有一碗米饭。180。啊，好。这个煮的特别烂，应该炖了很久。这个肉比较软烂。这下面还有小火烤着，所以这里的话热气滚滚的。先试一下这个馍哈，这个汤汁特别下饭。这汤汁好香，带一点点辣味，但是能接受，特别提味。不错，大葱吧，大葱可以。来块玉米，来块鸡血，特别下饭，好吃。哦，大口吃肉啊，朋友们！哇，这锅应该是3个人的分量。OK， 明天的早餐有了，吃的好撑啊！喝了1瓶啤酒，还有一点点醉意。应天门，刚才那家店叫。应天门是游客来河南洛阳旅游一般都会来逛一逛的景点。它是最早建于隋朝大业年间，即公元605年。唐代的时候因避武则天名字讳于意，于公元705年更名为应天门。在隋唐两朝作为宫城的正南门，不仅象征着王权和国家尊严，也是举办重要的政治外交和礼仪活动的核心场所，是当时洛阳城内最具威严的建筑之一，因而被称为隋唐第一门，也是中国古代城门建筑的一个代表。这个应天门近看比远看要气势恢宏得多。而且这里我发现好多男生啊，他也穿这个唐代的华服来拍照，还不是1个2个的，就已经成了一种时尚了哈。体验这个男扮女装，感受大唐风韵。这个城门还挺大的。应天门位于洛阳的中轴线上，护城河。哦，这门口旅拍的人特别多。应天门遗址博物馆。我的天，这桥梁全是旅拍小摊。后背给我多一点。大姐，停。你下腰吃，你压去。脚打开点，慢点，停，不够。以上是本集影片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请不要忘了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哦。下集影片我们将一起走进世界文化遗产龙门石窟，千尊佛像刻在峭壁之上，数千年风雨雕刻出中华佛教艺术的极致美学。好了，感谢收看，我是阿树，我们下期见。